是不是？可以猜想一下，点了过后是不是会触发不同的应用程序？很爽啊！这个实际上是不是调用了我们 start activity？ 嗯，这个能理解吧？嗯，啊，就调了 start activity intent 里头是不是有相对应的系统的那些 action？ 啊，是这样的一些操作而已。那我做一个小改动，怎么把它颜色 link 的颜色改一下呢？我们来找一下啊。再一个，你看我们又熟悉了一下这个属性，我们正好通过这些练习把属性都熟悉一下。好， links clearable， 我们如果给它设成 false， 是不是就不管用了？嗯，对吧？这个点就你看还是看得到，但点了就不管用了。好，我们来看一下颜色 link。有没有跟颜色跟我们的这个 link 颜色相关的一些属性呢？ link clearable shadow， editable font text， drawable，在这里头猜啊猜，边看意思边找。嗯，这头找走眼了没有吗？我们看一下我们之前看的这个文档里面有没有。我也不会去死记这些东西的。link 的颜色，那肯定跟 link 这个字儿应该挂得上钩，按照我的这样的一个猜想。被选中颜色的底色。好，这样 text color link。那我刚才怎么没有看到 link 的这个标识呢？啊，这儿还是有的、啊。刚才我们看漏了，反正能猜嘛。反正既然是要改 link 的颜色，肯定带 link 俩字。那么我们给它定一个颜色，比方说我给它定一个红色，这是红色啊。我们来看一下效果，是不是不一样了？对吧？好，这就是我们 link 的这样一个效果。事实上，在我们讲到这个的时候，很多朋友可能就有疑问了，说，那我现在这个 link 它启动程序没错。确实都启动起来了，但启动的都是系统的 activity， 我怎么样去启动我自定义自己的 activity？ 这就涉及到我们对这样的一个就要去了解到它的那个点击了之后的这一事件在哪里，对不对？我们怎么样去拦截它？这里头没装邮箱，打开这个浏览器，那么就涉及到这样的一些问题了。那么所以说，我们实际上我们这当遇到这样的一种情况的时候，我们都要善于去思考啊，就是直接就上到手机版本了，还挺好用的。手机版是啊，它会识别好像。手机版是不是自动生成的？嗯，因为现在都用 WAP2.0 了 ，WAP2.0 其实跟网页就没什么区别了，是吧？好。OK。那么这个问题我们待会儿在后面就会去讲到，待会儿就会讲到。好，我们现在了解了这个 AutoLink 之后，我们会设置一些 link 了。
我们再来设置图片。这个图片刚才其实已经给大家去演示了一下我们这个图片的设置，对不对？还有是不是还有别的方法来设置图片呢？因为我们除了这个地方可以设置图片之外，我们是不是它还有一个 background 这个属性？ background 的实际上是不是也可以设置图片？可以设置我们的背景图嘛？对，包括其实 background 的，你甚至于我们在后面讲了主题、讲了样式之后，我们 background 往往去指向一个样式，那个样式里面又包括背景图，又包括什么你的一些动作，甚至一些动画，甚至一些动画，然后还有什么文那个大小，那个还有或者颜色啊，就都可以包含进去。是不是微博类型的都可以往里边放？啊，基本上是。然后。我们找一个背景图给它放一下，我们来看一下，你看这一不小心我们就变成个按钮了。如果大家处理我这个图片偏激，如果是我们把这个背景色给去掉，对吧？白色给我们就看到我们 text view 就像是个按钮了。事实上我们看一下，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 text view。事实上按钮就是继承于 TextView 来的，所以我们完全也可以干嘛，自己去做一个按钮。待会儿我可以简单给大家说一下按钮是怎么弄的，其实就是这么做的，不要认为很复杂。当然这个时候它的 background 不是直接指定图片，是指定我说的一个文件，一个 XML 文件。除了按钮你看有多少呀，包括我们的这个数字闹钟啊、时间啊、 edit text 啊，还有我们自动完成的 text view 啊、 checkbox 啊、 radio box 啊，这么多内容全部都是来自于包括 tag button 啊，所以我们知道 text view 的一个重要性啊，这一组全部都来自于它。好，我把它去掉，这是设置图片了。刚才我这个地方也设置图片了，在这儿你还可以给它设置成 top，我们来看一下，这就设置 top 的一个效果啊。好，那么这个图片的设置就非常简单，反正这就是用到了，实际上它是用到了我们的 drawable 这个这样一个对象。那么在这里的话，我们来想象一下，我们还是给它定一个 ID 啊，因为 ID 很多时候我们是很有用的，对不对？特别是我们要动态去操作它的时候，如果你不打算动态去操作这样一个控件，我们当然就不用去设立它这个 ID。这个 ID 我们以前也都讲过了，用 at 服 at 就会去 at 只去指向我们这里面的这些资源内容，包括我们的 rlay 加上一个 ID， 就表示是要在 rlay 里面去加一加 ID 里面去加一个，加一个什么呢？加一个 text， 这个默认的情况下都没 ID 吗？刚才听到来的时候随便给它起一个吧。好， text view 一，我现在再来给大家做一个演练，我们在这里定一个方法，show text view 这样一个方法， find view by id r 点 id 点 text view 一，我们看一下 XML 的属性。我们说了，在这里头其实它就是类，只不过是被我们系统构造了，对不对？这里面其实也都是它的一些属性或者方法的一些设置，对不对？比方这个 text， 我们就知道实际上在这个地方它就是我们的，是通过这样的一个方式，它最后调用的是不是 set text， 对吧？同理我们想象一下，这些都是可以有对应的啊。比方说 drawable， 我们设置这个图片，我们来看一下，点 set， 我们一般都是 set 开头的嘛，
如果是这些东西的 set这个是设置背景啊，这是设置背景。如果这个没有的话 ，set draw 没有的话，我们就看一下是不是直接就做啊。反正这些大家按照这些惯性猜，直接用做看一下，哎，直接就做。看到没有？然后我们实际上我们这个 text view 啊也可以直接去做的，但是我觉得这个里头我看一下，好像从这儿把它画到左边、右边、上边、下边。get drawable 状态，它应该有更详细的一些吧。set应该是这个吧，哎，这个 compose drawable set compose drawable 设置它的左边的、上边的、右边的和下面的，但这里头你下来你可以去跟踪一下它的这个代码，肯定最后还是要调那个做，对不对？哦，是是这个吧，嗯 compose 本来也有这种复合的这种意思嘛，组合的这种意思，所以大家就要有这样的一些对应啊，就要有这样的一些对应的概念，我们就知道啊，实际上这些内容我们全部都可以去动态生成啊。好，那么在掌握了如何去设置图片，包括去设置背景图片过后，我们现在还有一些概念，就是我觉得这个还不满足，因为离我们的这个目标还有点远。在这里我就不是简单的你把一个图片设在左边、上边、右边、下边了，对不对？我要把这个图片设在我这段文字的任何一个地方，插到里面去，怎么办呢？我们发现了啊，我们来看一下官网帮助。我们在官网的时候，我们来看一下包，我们是这个包是在 Android 的，我们 text 啊，是在 Android 的 text 下面的。Android Text 包下面，我们看一下有什么比较有意思的一些类啊或者接口啊什么的。Alt Text 这个肯定就跟我们到时候自动完成文字有关系。这还有个动态的布局哦，好高深啊，好多内容啊，对吧？还有 Section 啊。我们看到有一个东西比较有意思，叫 HTML， 它可以以 HTML 的方式来显示我们的样式文本。这个 HTML 的这个类的话，这个类直接就是寄存 object， 然后里面有两个接口，一个叫 image getter， 一个叫 tag handler， 我们先不管它嘛，就搞不懂它啊。然后有两个静态方法，实际上是一个静态方法的重载，叫 form html。 那我看到这个方法，我后面是一个 string， 我猜都能猜出来，我都不用看它解释了，对不对？我们来试一下。那么我们有一个 html，它有一个静态方法叫 form html， 猜都能猜到，它返回的是一个什么类型呢？是一个 span 的对象。但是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span 的这个对象啊，是这样子吧？还是两个人？span 的对象它是谁的子
实现了一个方法，叫 char sequence， 就是我们的字符序列，对不对？嗯。char sequence 我们又想象一下，它是不是就是我们 text view 在设值的时候 set text 的时候这样的一个对象，对吧？也就是说，只要是实现这个接口，就可以往这里头设。那么这样子，我们也就明白了，是不是就可以这样子呢？就转换过来了嘛。好，我们现在来给它做一些内容 ，H1 或者叫加粗吧，加粗。中国你好，然后再给它这边就不加粗了，这边就是放大啊，日本你好。这边给它设置一下，我看设置啥嘞？设置个颜色，嗯。设置什么颜色呢？设置一个蓝色，啊，这个是绿色啊。美国，你好。好。那么我们想象一下，它如果在这个地方，我们在这调用一下这个方法啊，我们在这儿再去设置原来的值，应该会被覆盖掉吧，对吧？原来我们在那个 XML 文件里面设置的，应该会被覆盖掉。所以这个时候你在这个地方看就看不到效果啦，我们就要来运行一下。哎，看到没有？中国你好。加粗，因为我们字还是那么大嘛，24号字，对不对？日本你好是 H1， 美国你好是变成了绿色，是不是很有意思？嗯。那么我们又在想，我们再匹配我们这张图，这张图怎么老跑？对呀，我们再匹配，也就是说这个里头放链接肯定不在话下了，对吧？放链接肯定不在话下了。那我们关键是怎么放张图进去。那好，我随便到网上找一幅图，我给它进去给它放上去。嗯，放图标，最好放一个小一点的图。哪有图标呢？哎，这个哦，找这些都是通过背景弄的，还看不到他们的地址，需要这样子。哦，那可能是 GIF 图片，我们尽量不用。又是个 GIF， 嗯。这也是个 GIF， 好，就用这个吧 ，PNG。为什么尽量不用 GIF？ 昨天我也说过了啊。好，我们在这里加上一个，image， 不知道大家对 HTML 还记不记得到啊？然后这个时候大家要注意一下，这个有个转移符的问题啊，就我们这里面如果再用双引号是不是就不行了？所以你要不就用单引号，要不然就是什么呢？你在里面用双引号前面加一个斜杠再用啊，这样子就可以了。这是转移符的内容，我就不多说了。Image 检查一下 ，src。好，我们来运行一下。嗯，